日前，谭丽明在网上分享她和老公结婚十周年，两个人齐齐去吃饭庆祝。她说老公买了支30年的威士忌送了给她做结婚十周年礼物，很多网友都恭喜她，并且祝谭丽明和老公要继续幸福下一个十年。当中就有一个人留言说，其实我和你都6年，原来她就是爱回家里面饰演谭丽明的仔周家乐。爱回家无论口碑和收视率都非常理想，剧中演员合作多年的关系都好像家人一样非常亲密。